台南土城正统鹿耳门圣母庙创建于十七世纪初，地点位于鹿耳门屿附近。当时栖居于鹿耳门的渔民将随奉护身保平安的天上圣母安奉于鹿耳门屿，并搭建简易的草茅，奉祀主神即为天上圣母。鹿耳门天上圣母长年以来恩泽广披，香火鼎盛，天上圣母灵感慈悲，圣名广布。西方伟大的哲学家康德曾经说过，独一无二胜过第一，哦，什么叫独一无二胜过第一？就是咱罗林姆嘛，罗林姆嘛，为什么独一无二呢？因为伊曾经帮助咱的民族英雄郑成功，哦，打败荷兰人，啊，郑成功是从鹿耳门登陆，所以叫做罗林姆嘛。啊，三个连杀是咱罗林姆嘛的性感千秋，咱独立来祝福咱罗林姆嘛，哦，性感千秋。而且咱们来讲罗林姆嘛，伊一挂性格、气质、特色，甲有灵有神的一挂素质，哦，观众朋友了解好。在鹿耳门妈圣诞千秋这个特别的日子里，我们请到了台南正统鹿耳门圣母庙总干事陈春福先生，来为大家介绍位于圣母殿二楼内殿的正殿大妈，也就是香客信众所尊称的鹿耳门妈本尊。鹿耳门妈历史悠久，极其尊贵。此外，最特别的地方就是鹿耳门妈乃是软身妈祖，并与真人同高，这个是古代神像雕刻的工艺极致表现，全国绝无仅有，仅此一尊。各位观众朋友，接下来请您睁大您的眼睛，一起近距离来礼敬鹿耳门妈的尊贵不凡与庄严慈悲。今天我特别录一个纪录片啊，所以来向咱所有信徒来介绍啊，咱天上圣母就是咱全省啊唯一正殿大妈暖心的啊上大尊的，和咱全国啊信众来知影咱圣母庙正殿大妈啊这个信息吼。今日啊录影呢，如果那是有冒犯之处啊，啊求咱天上圣母会当手洗业缘，啊，饶下地主的不敬哈。咱正统鹿耳门圣母庙正殿大妈鹿耳门妈呢，在咱前主任委员彭文科的时代啊，啊，有请咱全国啊有名文史鉴定专家来鉴定咱正统鹿耳门圣母庙咱正殿大妈伊的年纪，大约伫十四当前，咱文史文献专家来鉴定咱正殿大妈伊这个年柱啊雕刻的，大约有450年，非常的端庄，非常的慈祥啊，所以完全是软身的雕刻。由此可见啊，你看咱正殿大妈，大家注意看，伊的手咧会当叮当，哦，这就是咱暖心咧。正殿大妈所有的关节啊，拢总可以叮当，腰，亲像咱少女时代非常的纤细哈。你看伊这一条腰带在遐咧，一条腰带在遐咧，哦，伊的脚，我是穿三寸。一斤的，你看那个卡，筋骨可以摆动哦，一卡小强，拢总会当震动，所以关节啊，就是活动的，所以咱叫软身呢。那么咱正殿大妈伊现在坐咧，伊徛起来，跟咱一般拢小强。咱正殿大妈依照传统女性安怎穿，伊就安怎穿，伊拢总身穿。有七层，咱的二妈嘛是有咱两身的，你看，伊手嘛是可以叮当吼，伊手拢会当叮当。这边
哦，这镜头啊，拢总会当叮当的，吼，这弯的拢会当叮当。甚至咱的六里门嘛呢，你也对侧面甲看，你那心情，啊来甲兴奋甲调摆的，伊的面，就伫笑容，甲你回应，我咧感觉讲啊，咱定点大嘛，六里门嘛，已经有感你心甲心的感应啦。各位观众朋友，刚刚透过镜头，你们是否与制作单位一样，也有惊鸿一瞥的感受到鹿耳门妈亲切慈悲的笑容呢？除此之外，陈总干事还要介绍一尊极为稀有的藤雕妈祖圣像，而且这颠覆了以往的刻板印象，想不到位于天上圣母左右随侍，不是千里眼与顺风耳两位神将，反而是两位气质出众、端庄高雅的侍女。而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其中又蕴含了什么样的人生启示呢？咱较早的白新明，阮炸就是用炸鼓的，炸鼓的新明拄我了，还用陀雕，陀雕了后，来较用木材去雕刻，就是咱伫这个参拜新明的年糕延伸，就是安尼做法。但是，咱面前所看这座妈祖，伊毋是木材雕刻，咱这座妈祖就是藤雕的，藤啊、哦、是藤咯、哦，所以你看，唔知影咱个看外来人，伊这印的所做出来的迄个物件，是佮用铜的线入落去的，予咱感觉非常的精细。那么咱这座藤雕的妈祖，会当伫咱现在道教所供养的庙宇啊，大家心明，绝对一个冇看到有人定雕的妈祖。所以咱信佛庙一个保存，咱的先人如何有这座定雕的妈祖来供养伫咱信佛庙，咱那个唔知影。好、哦，所以我来说明一下讲，这座妈祖，伊开左右护法，开两个动物。阿爷这个亏心，你甲保护，或者咱以现代简单来个了解这个消息，做参考吼。供养的妈祖林默娘单一一个尔，为何咱专省？你拜的妈祖还遐尼济，尤其这尊这个造型的妈祖还跟其他有千里眼甲顺龙呢，伊造型完全无共款呢，这传说。就是安尼讲法，咱的祖先在生，伊去施舍，去做功德，做了铺桥造路，救世万民。伊做了真好了后，对往啦，伊收到恩恩宠，神明永上帝也好，来个提升，予伊来做妈祖。那妈祖的雕台，伊较来个符在伊条灵伫只哩，所以你看伊，唔是传统古法，像咱林默娘，伊去降妖伏魔，伊去得到应该伊有个功力，所以伊就是要千里眼顺龙呢。伊即个千金小姐转落来做林妈祖的嘛，所以伊左右护法啦，无将就无共款。所以今日我将咱即个藤雕的妈祖特别。介绍予咱世人啊，了解，咱在生之年绝对要去行善济世。咱本身百岁年老了后，会受到后代、受到万民啊，甲咱供养、甲咱雕拜，就是咱这座妈祖的由来。这事实，会当予大家做一参考，安尼吼。远从台湾各都会乡镇来到正统鹿耳门圣母庙拜拜的信众已经不计其数，站在壮阔崇高的圣母殿前，面向一楼安坐大妈恭敬礼拜，庄严肃穆之情不禁油然而生。抬头看向二楼的中间内殿，正是供奉鹿耳门妈本尊，左侧偏殿供奉文馆三妈，右侧偏殿则供奉着武馆三妈。一般而言，
内殿仅有宫内服务人员敬香与敬茶使得进入。今日是逢圣诞前夕，为了让广大的香客信徒一窥究竟，得到庙方的特殊准许，让摄影机随行拍摄，一起将奉祀于二楼内殿的文武馆三妈金身请下来更换新衣。接下来大家就跟着镜头一起恭逢其圣，怀着虔诚之心共同来迎请文武馆三妈。西元1661年，郑成功来的时阵，这两尊金身多拢坐在伊的尊顶，多坐伊的尊顶。所以讲，全台湾全省，拄啊，干那咱圣母庙有这个文馆甲武馆。这个文馆就是东车时咱郑成功尊顶。伊的文官咧拜，这个武馆三妈就是咱的武官咧拜，所以全省就对，独一无二就对啦，都无这个文馆三妈甲武馆三妈，拄啊咱才有。啊，今仔日拄啊好恁来，啊，阮拄啊要代代换衫，要来代换新帽啊，所以这个机会真好。啊，小等我卡带恁起来，甲请个金身落来，啊，卡来进行换衫的动作。这就是咱安泽妈，哦，啊，恁即摆去去将迄个文官武官来带去去啦。好，华宏带你去呢哈。好，好。哦，这样，咱即摆是咧将文官吼，文官啥嘛，啥嘛就来换，就来换衫。咱要把这个金身换衫吼，伊的上界重要性，就是伊这个帽啊，袂使去啊露着伊的金身，因为这太过值啦。伊的身尊来到即马已经300多吨去啊，300多吨啊，所以讲就对啊，阮庙就对啊，那是遮尔重要的金身就对啊，绝对拢是。无随便和任何一个乌白换，一定爱有阮指定的人来换。今仔大家吼，拄啊真正足有福气，拄啊是伊生日的进前暗，啊，阮拄啊筹备要来代伊换新帽啊，换新衫，吼啊，拄啊有这个机会，啊，会当予大家来
看到伊的庐山真面目。咱即阵文冠三马，就是咱俗称的东泽三马。啊，这个东泽三马的由来，就是伊这个底座吼是怎啊包铜起来，伊这个用铜钉钉起来，是古早时阵用铜片来包起来。啊，是安那爱去啊包这个呢？就是因为咱较早的先民，是医疗上确实无发达，啊，拢为咱即阵当做三马的即个坐垫，即个坐垫搭乌乌起来转摇啊！进前即支造办毛驴咧转摇啊，即支造办毛驴咧转摇啊，吼、哦！咱即支造办吼，咱即支造办是银做的。所以讲，因是藏在转摇啊，因藏在咧转摇啊，用安尼咧做医疗。啊，咱当做三马就对，自迄个年代啊，真正发挥了真轰轰烈烈。咱这先民就对，敢用着伊坐底安尼落去，安尼转摇安尼食，安尼流传医疗，足侪人拢顺遂。平安。恁家看到这珍珠，至少换超过一万条以上。这阮客籍，这阮客籍吼，就知影，阮客籍了滴啊，伊家方拜托买珍珠，至少超过五六千条。吼，这有诶吊车在身，按拢买。新的来换旧的对啦，吼、哦，有的拢买新的来换旧的对，因为阮庙的历史也真久，啊，你看咱这信徒吼，拢口耳相传讲，吼、哦，会当有妈祖的物件，吼、哦，啊来互伊摕咧，安尼，吼、哦，像妈祖的即个珍珠啦、佛珠啦，即，吼、哦、啊，包括伊的什么手剑啦、啊。伊个什么开心呐、啊？哦，伊摕物件，哦，还是伊个迄个新衣，哦，有诶，得用新的来换旧的当伊，真济，哦，因咧感觉这种挂着伊个物件，因感觉足心安啦、啊。农历三月二十三这一天，就是天上圣母妈祖的圣诞千秋之日。每年到了这个时候，台南土城正统鹿耳门圣母庙也举办了许多别出心裁、独树一格的鹿耳门妈圣诞的庆典活动。最特别的是，还结合了台南土城当地的民情风俗与特产哦。对于全省最为普遍的妈祖信仰当中，台南正统鹿耳门圣母庙每年在妈祖圣诞所举办的思慕于平安宴，可是全省独一无二的招牌平安盛宴哦。俗语讲，猪食卤水，人食脆水，西公是看风水，咱人拢爱面水，但是咱袂使讲派金刀来看风水，做人总是爱喜欢喜。虾还虾，水果袂使当作餐嚟。讲到鱼，咱就想到咱台南的石目鱼；讲到台南的石目鱼，咱就想到咱罗里门的平安餐，石目鱼的平安餐，罗里门妈的平安餐。吼、哦，咱一知影一般宫庙哩拜拜拢是，唔是传果酒，吼、哦，啊无就是传这个圣公鱼啊。但是咱罗里门妈特别特殊，是用石目鱼来做这个平安餐。会使讲非常的现场切草闹热澎湃，啊，到底现场外切草外闹热外澎湃呢？观众朋友，咱继续搁个欣赏落去。因为每年啊，伫这个妈祖生啊的2223啊，我拢会举办这个十八日啊，我大家吃平安啊，吃身体健康的啊。因为十八日是阮台南土城的名产安尼啊，我欢迎大家哦、喔、来吃。我食平安，食身体健康的安尼。因为按当时的时阵，咱以往妈祖圣诞的时阵，俺是一般办宴席来庆祝俺妈祖的圣诞。啊，因为响应经过委员会谈的是当局，大家讨论
因为按办宴席一般袂当足亲近咱遮家产遮的信徒，来办这个平安宴，吼、哦，十八年的平安宴，后来全省各地的信徒，吼、哦，参信徒，吼、哦，等下拜妈祖，真煞等下妈祖请一个平安宴，安尼咱直接感受到妈祖的神威。一般正常的话，拢办宴席的请人，啊，为着安要好意义的动的活动，安用安本地的土产十八年，吼、哦、来，吼遮信众全省的信众，吼、哦、来品尝，有一个足好的意义带动安只农渔业的发展。咱这个妈祖生啊，咱土生啊，这个十八年就是咱遮的祖产就对啦。咱土生啊，十八年就是咸水的。咱沙巴里咸水的，这是咸水的。咱伫西平遮吼，咱就是拢咸水，阮来沙巴啦煮起来，气味好，够好食。啊，咱历届逐冬就是拢安尼办，吼、哦、啊，这个信徒大家都感觉迄个意义足明啊好，啊，咱就是拢无受重视啦，吼、哦，原在要让这信徒大家来欢喜，吼、哦、来参观。啊，咱今仔日啦。主用了真济，咱干那下菜啊，办的干那沙巴拉头六千斤，哦，干那鱼丸，干那沙巴鱼丸加鱼鸡，差不多底嘞要加四千斤啦，哦，啊，咱用的就是下菜啊，咱直接煮的，人数足面啊济，哦，咱就是拢搁增加条煮出去煮啊，包括物件，下菜要煮的物件，下菜嘛南面，我正搁咧调货。哦，钓货要让下埔人去煮的，菜味舒服。哦，阮的普通阮的咸丰吼，是每一年拢是重视三百鱼，每一年差不多上去年吼，差不多七八千斤，今年还要万二斤三百鱼。啊，今年的三百鱼丸差不多一斤还要八千斤的三百鱼丸。哦，啊，加这个鱼鸡差不多有四五千斤。啊，这菜的部分哦，就是讲买寡菜类哦，种哦，买落去摊家，每份加十年，或者全国的信徒来欢喜安尼，来吃安尼。今年就是增加多啊，今年增加多，敢那十八啦吼，甲十八二元吼，买用的吼，伫迄个可能明仔载就搁增加起来吼，可能伫咧敢那十八啦吼。两日的沙巴拉头万四五斤呢，两日干那沙巴拉万四五斤呢，啊，鱼丸起来差不多南鱼鸡甲沙巴鱼丸起来头比了七八千呢，啊，你料无算啊，这料拢无算，你像迄孙仔进来啦，拢出面啊贵啊，哦，干那迄孙仔下仔啊，南今仔要煮的千几斤，伫南的埔要煮煞下仔拢南了了，正搁吊车来底下领搁再来。四种，有迄个沙巴猪笋啊，嘿，还有煮鱼丸啊汤，还佫面粿，还是个米粉粿安尼。这个内容就是讲，阮每一年的妈祖圣诞咯，阮的妈祖用这个寺面佮沙巴鱼丸佮沙巴鱼粿，种哦，要遮全国信徒来吃，干妈祖祝寿哦，大家当欢喜，或一年每一年的更繁荣了，对，更热闹安尼。差不多三十几岁啊，我差不多十五岁，差不多落台鱼啊，啊，剩的差不多食十岁落煮物件，安尼，啊，有的部分帮忙做事情的。
好吃。你吃几碗？一碗。一碗。就妈祖生日啊，然后在这边举办那个虱目鱼大赏，让大家可以休息吃东西的。今年热闹多了，人也比较多。不带孙啦，该要嫁了。啊，完了，礼拜了，你完了，该要嫁了。明天是生祖妈祖的圣诞，然后就想来拜拜，就刚好遇到今天的虱目鱼丸这个活动。我觉得这活动蛮好的啊，可以推广在地的一些鱼产业方面的东西啊，也可以结合妈祖的一些，让大家觉得这也是一种不错的活动啊。好有趣。前面下仔啊，就是一场，哦，一场是下仔啊，九点到十一点，啊，你甲看，我办啊到进十一点半，哦，办啊到进十一点半，下仔啊到这段只拢出出去，就是算收煞。下晡咱三点，下晡咱三点到五点，哦，下晡搁办一场，啊，咱明仔仔啊呢，明仔仔照常，原来是迄个九点到十一点，明仔仔原来九点到十一点。啊，明仔晡就是原来三点到五点，妈祖生正日是三月二十三，啊，咱拢每年的二十二就开始办，哦，啊，对日较去办啊呢，哦，不能讲伊是礼拜啊，唔是礼拜，咱就是一路就是拢照安尼办。我明仔载吼，除了讲吼，嘛是搁用十二年吼，哦，搁万几斤哦，红鸡吼，啊孙啊啦吼，哦，啊搁鱼丸安尼。哦，啊，佮包括有迄个艳龙吼，啊，甘迄个发几啊千粒的寿桃吼，要甘，互咱遮的信徒啊，大家来结缘安尼吼，互大家退转去咱食平安安尼，我欢迎大家来信宝庙罗林文妈家，哦，罗林文妈来保庇，哦，互恁整个身体健康，啊，大赚钱安尼。台南土城正统鹿耳门圣母庙，每逢年度鹿耳门妈圣诞的来临，就会举办一系列的庆祝活动。来自全省各地的有功信徒，不仅可以在圣母殿自由参拜，恭祝妈祖圣诞，也可以在圣母殿前的广场一起分享庙方颁赠鹿耳门妈圣袍的喜悦。
日吼，啊，咱拄只吼拢有看到，大家呢啊有正庄严的迄个仪式，吼、哦，遐个三献礼，遐个停俗。啊，今仔日就是讲，大家你也看吼，啊，非常的诚心诚意，吼、哦，啊，然后就是讲，遮个地主，遮个信徒，啊，遮一挂长官，啊，大家来，就是因为大家拢穿甲正人澎湃，啊，来台做一个宴哦。咱这个燕王，就是哪像古早皇帝安尼啦，吼、哦，咱百姓咧打皇帝啊献敬，所以讲有一挂感觉足特殊的物件，奇珍异宝啦，吼、哦，你像你看到迄麒麟，吼、哦，迄个足特殊啊，迄毋是木雕的。伊个是用泥土含着咱个静香夫来敲起来，用手工来做成品。搁再来有只个果子个雕刻，吼、哦，就是咱要将咱个这个这边个祭典啊，达雕出来。搁再来西瓜嘛，雕做牡丹。这个牡丹就对了，就是咱因为是妈祖，哦，所以特别就是有啊雕牡丹，就是哪像诶，你带咱的妈妈祝寿安尼，你带妈妈祝寿，就是这么诚心诚意，哦，啊，所以讲这边哦是今年度的一个祝寿。来宴遐。哦，这个足特殊啊！恁所看到有风吹啦，有只个类似迄个燕窝，哦，这个燕窝一定爱有燕窝，无燕窝就不成燕窝，哦，所以讲拢是一种高级的这个食材来做起来。啊，这个来燕就是讲妈祖今仔日做主人，各方的人客来回请，所以讲来宴就是有较类似咱即卖贵宾室啦，贵宾室吼，将、哦、较贵宾啊邀请啊进来宾啊遐咧吼啊哪只啊哪开讲安尼啊，搁再来就是讲有即个寿桃吼，寿桃咧。好，即个众神是十方的大德，大家来分上魂食平安，哦，啊，所以讲这是真好的一个迄个动作安尼吼。可是限量版的哦，有兴趣的香客大德可是要随时注意庙方的广播，随时注意分赠寿桃的时间哦。俗语讲，隔壁亲家礼数万岁，咱叫你唔嘛，非常的兴，非常的灵，非常的祥，非常的准，所以每天来家的休客，会使讲游览车络绎不绝啊。人山人海，不但安尼，路里门马甲幽宫哦，官乱交陪有往来都三千几间。每年路里门马圣诞千秋哦，啊，咱这幽宫来这参拜，来这祝福咱路里门马圣诞千秋，
万寿无疆，会使讲非常的水啊！迄场面啊吼，啊加这个气势啊，加这个气势，加这气口啊，加这个气魄，会使讲非常的澎湃，气操加劳力。我知影过来清景，因为阮庙啦，刚交杯敬了3012斤啊，啊台湾寺庙金兰花阁有68斤啊。啊，所以讲吼，阮咧口碑更是非常非常的济安尼，昨暗嘛是安尼啊，今仔嘛是安尼，明仔载嘛拢是，这人都拢真善人来。欢迎咱高雄彩虹局，啊，咱董事长陈立春先生，率领咱的党干部的以及咱亲属老大啊，今仔日。用咱这即个竹笋来到咱土城正统庙的小庙，也要来向着咱的龙龙妈啊祝福，也要来恭祝着咱啊龙龙妈会当圣寿无疆，圣寿寿，福如东海，寿比南山。来，再。我是高雄市沙地市沙板乡，怎么做接收？啊吼，结缘就是吼，阮一个吼金兰花，要甲妈做药球就对，甲妈做药球吼，咱只信徒平安顺遂，身体永健上要紧。我是信这个，我是盐田印尼宗，啊，我的祖先就是功德尊王，啊，阮是参加咱土城。啊，过来办一个活动，啊，这挂香进香的活动，啊，交杯了真久啊，啊，祝贺咱啊妈祖兴隆，教会当更加旺盛保佑，所有的人大拢当阖家平安，事事如意，一切圆满。每年呀、啊，哦，这个3月23正日，哦，我拢有来遮祝寿安尼，哦，啊，我的联谊，我的交情。哦啊，百花亭的历史啦，对吧？啊，会当哦继续安尼延续啦，天上圣母啊，哦祈求啊，哦，咱会当国泰民安，风调雨顺安尼。我透过这个中文教，今仔日就是来甲咱天上圣母妈祖，哦，祝圣诞千秋，千千秋。啊，今仔是咱农历3月23，也就是咱农历门嘛，圣诞千秋嘞。啊，所以我带带领副主席总干事各位委员啊，来给咱啊农历门嘛啊来祝寿啊，祝贺咱农历门嘛圣寿无疆，圣正寿。也关系着咱所住地大天府，甲咱农历门圣母庙啊，以这个交情嘞，会当从阮的祖先以来啦啊，阮所住地大天府三年一颗王尊节啊，咱。圣母庙啊，完全义不容辞啊，来协助咱这个王尊者成功。当然包括啊，咱这个正统农民圣母庙伊个大祭典，阮啊三年一回建造啊，阮嘞，阮啊全部动员啊来协助咱这个圣母庙建造啊，阮来当完成。所以依着阮两间庙宇的交情嘞，啊是木一之交，亲像兄弟姊妹共款啊，咱唔盲讲会当风调雨顺、国泰民安啊，抢到贵货、马红南山啊，咱。全民百姓也会当四时无灾，八节有庆。俗语讲：饮水思源头，吃果子拜树头，吃五谷拜二头，吃米拜三头，一卡波一卡印。步步求上进，一卡步一卡印，服务全民性。咱来农历门马车拜拜，不但咱身体的健康，和咱的心灵更得到平安。不但安尼，而且咱农历门马，实上嘛咧做一挂社会公益，照顾遮一挂弱势团体。每年拢有发放一挂白米，啊加一挂沙拉油，来贡献咱社会。不但是咱台南市，大台南地区拢记唔着。所以农历门马。这种的慈悲为怀、借舍救人的精神，就是罗林姆妈的精神。啊，阮今仔上届主要吼来发放遮大遮的白米跟沙拉，就是要帮助阮大台南地区啊，吼遮大遮的弱势朋友安尼，吼阮大台南地区遮大遮的1、2、3级的
弱势团体。在咱王正莹主任委员上职第九届的委员会了后，才来正式甲实施的。今年阮是委员会来通过，就是来办这个活动，照常者，吼，遮迄个神神代代代的爱心哦，运用迄个阮信宝庙农历文马的圣诞迄一个月后，大家来吼共同发起了爱心安尼，我真正是帮助大台啦，嘛台南区尔尔。啊，阵啊，遐有3800多户啊，啊，即个因为大台南啊，对个合并啦，吼，啊，总共有8898户安尼，一个一包5公斤的米干，有一罐沙拉油安尼，吼，啊，是讲因为就是讲神神代代，大家钱，阮这是拢全款全用安尼，吼，安尼来咧，吼，发动遮大家弱势的团体。发放白米的意义吼，啊，就是捐出咧。咱正统六里门圣母庙，咱的天上圣母，啊，慈悲为怀，啊，济世咧。所以伫咱今年农历3月23日，咱的妈祖天上圣母，伊寿诞生日啦。所以咱圣母庙。将来发起啊，这个发放白米啊，和大家会当共同来参加为原则啊。所以这是表示讲啊，咱台湾全省啊，善男信女啊，感咱正统六里门圣母庙管理委员会啊，配合咱正统六里门圣母庙，咱的六里门妈呢啊，这慈悲为怀。来做这个有意义的工作，和咱全省善男信女，大家有参与共同的迄个善心啊。所捐出的白米，如果啊无够咱8500包，完全由咱信宝庙管理委员会补助8500分，发放咱全台南市37区。的行政区域，哦，这是咱新目标，给他办理这个发放白米的意义，感谢大家，谢谢。台南土城正统鹿耳门圣母庙历史悠久，正殿的软身鹿耳门妈具有300-400年的历史，灵感慈悲，恩泽广披，欢迎全省妈祖信徒前来结缘参拜，感受妈祖、武王、佛祖与各仙佛菩萨不凡的加持与庇荫。正统鹿耳门圣母庙占地1000坪的大广场，停车便利，游览车、小客车停车方便，餐厅与香客大楼一应俱全，用餐与住宿欢迎登记。台南土城正统鹿耳门圣母庙欢迎您的驾临，一同来护持、推广且弘扬广布鹿耳门妈的神威慈悲心与慈爱圣德。观众朋友，请继续锁定每个礼拜六、礼拜天晚上9点到10点，世界卫星电视台《拜拜爱台湾》，五拜五波比拜苏喝本体，带给华仔力，拜拜台湾，我们下次见。